最近有人发明了一种新型存钱方法，只需将钞票放进这个亚克力方管，纸币就会自动排队，水平缓慢下落，并没有出现翻滚急坠的现象。在另一个实验里，把三角形纸片丢入圆筒形管道，发现纸片会贴着内壁坠落，而正方形纸片却能保持大致水平的姿态下落。再投入正五边形纸片，发现和三角形一样，也是贴着内壁急坠，可是换成六边形纸片又能保持稳定。最后放进圆形纸片，发现依然能平稳的缓慢降落。那为什么三角形和五边形会翻滚倾斜加速坠落，而正方形、六边形和圆形却能像纸币一样自动保持平稳呢？另外，听说前些天美国一次航展上，有两架 EA-18G 咆哮者电子战飞机在表演时相撞，然后就出现了双机纠缠的空中翻滚动作，最后一刻4人仓皇弹射，飞机当场坠毁。那么本次事故中，两架飞机的纠缠翻滚现象和纸片在管道中失稳坠落，在原理上是否存在关联呢？为此，我们再来研究三角和五边形的下落过程，发现都是尖头触地。在流体力学里，这是个经典的薄板自由下落非定常空气动力学问题。究其原理，奇数多边形薄板下落中，由于气流压力波动，压力中心会偏离重心，形成旋转力矩。当某条平边下沉成为迎风的前缘时，该侧压力就会升高，而对面的尖角则变成压力较低的后缘，从而使气流沿斜面偏折离去。所以压心会向平边偏移，推动对面尖角向下旋转，导致上行气流向两侧空隙加速逃逸，在尖角后方的边缘附近形成显著的低压区。而宽大的平边一侧则在气流偏折方向上变成了阻挡板，迫使气流减速堆积，静压升高，这样压力中心进一步向平边偏移，推动尖角加速俯冲。因此在圆筒里垂直下落的奇数多边形薄板，结局一定是尖头栽地。这可概括为流固耦合和压心偏移原理，详情可查阅康奈尔大学汪真真教授的论文。而偶数多边形薄板扰动倾斜时，由于中心对称，只能形成平边的前缘和平边的后缘，这样气流发生偏折时，前缘一侧依旧压力升高，使压心靠近，推动薄板反向倾斜。但当对面变成迎风的前缘，同样会压力升高，使压心靠近，又把它顶了回来。可见偶数多边形薄板在管道里垂直下落，具有天然的气动稳定性。因此把纸币放进方管里，其压力中心和重心动态重合，会自动水平，从而在电升压力支撑下缓慢降落。根据上述原理，再来看5月17日美国爱达荷州的航展，海军维京人电子攻击中队的两架咆哮者电子战飞机在表演双机近距离战术编队时意外相撞，瞬间上方飞机左翼的战术接收机吊舱和机翼挂架戳破下方的机翼蒙皮，卡进其翼肋和翼梁里，同时下方飞机的垂尾大梁也戳破了上方的蒙皮，卡进它的机身隔框里。于是两架飞机就这么结结实实的嵌为一体。由于嵌合时迎角急剧增大并向右横滚，导致飞控强力介入向左改平，变成了大迎角平飞姿态。此时迎面气流冲击嵌合的飞机，使压力中心作用在重心左侧，就像管道里下落的纸片一样，受到了偏移的压心产生的旋转力矩，推动嵌合体向右横滚，期间飞机加速坠落，又让迎风的垂尾受到气流冲击，推动它俩低头俯冲。而强劲的上行气流再次产生左偏的气动压力，推动飞机向右滚转。同时这两架飞机的机身边条在大速度下坠时制造了强劲的脱体涡流，增强的升力使压力中心前移，同时4个人弹射出去减轻了几百公斤，又使重心后移，形成增强的抬头力矩，让机鼻快速抬起，以接近水平姿态炸机。可见高端的双机嵌合坠毁和低端的纸片下落实验其实原理类似，它们共同验证了非中心对称的板状物体自由坠落时，最稳定的姿态一定是尖头朝下。